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月2号 M 新闻，我是嘉豪。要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现在。今仔日是汉光38号演习的头一天，也是施行新制度教导的后备部队头一届参加汉光演习验证后备部队的战力运用。国内无薪假的人数搁再增加了，目前有21000多人正在放无薪假。另外，台塑企业也宣布要调整薪水起4.5%。伫礼拜5赛跑车发生意外，林志颖家属今召开记者会，讲林志颖目前是意识清楚，会当简单对话，事故原因目前正在调查。今仔日是汉光38号演习的头一天，这也是施行新制度教调后备部队头一届参加汉光演习。第3作战区带领着这挂教调的后备军人，伫咧敌军可能会来的路线顶头乌镇高进行防卫作战。那陆军第10军团在继是丁修兵跟货车协助载这战备物资去到前线守备位置，验证这民间主权。那讲到 IDF 建国号 F-16B 战机在去去到台东的志航基地、华联的嘉山基地进行战力保存。将贵身躯装备伫防空河走，后备军人到地下办用机城堡，准备打击进化的敌军。汉光38号演习2号举行，模拟强军反台伫8里海面进化向首都进逼。南方乌防空河防卫是国军新制校定了后，后备部队头一届加入汉光演习，参加反击作战。对于这次的教招，我感到国军是完整的，这让我们感到有备战的感觉。他人员下车之后，还是得依靠我们步兵，用我们的火力来对他做射击。所以在这个阵地前缘做鹰眼壁良好的壕沟来作战，还是有必要的。陆军第10军团在记定了的后人定用民用车载运战备物资，验证战争的时阵运用民间资源。陆军3栋2旅后备部队有307人伫教调期间参加汉光演习。回到这边就是了解到枪支怎么使用，怎么去调校它他必须要接受一个熟悉到战场上的环境，他有针对这个做一个战场抗压的一些心理素质的课程。台南基地 IDF 建国号加驻守家己基地 F-16V 无预期强军攻击，分别飞往空军台东志航基地。飞弹车也为东海岸刷到北南溪出海口。演习期间，强军持续威胁台湾。中华民国空军广播：位于台湾东南空域高度4000公尺的中共军机，注意，你已进入我空域，影响我飞行安全，立即回转脱离。强机透早就分别进入咱西南、东南空域，一直挑战国军典型抗敌的精神。一只海军的测量舰伫台东北南溪出海口，加入到中央的海域，加入演习保卫港园。记者综合报道。伫今仔日也有另外一个演习，或者是万安45号演习，今仔下晡1点半的时阵来进行，伫咧北部地区演练。这是台北市头一届实行停车人疏开演练，唔配合的民众上悬会当罚95万。台北市长郭文德视察的时阵也讲到，希望这防空演习会当真正去执行，唔是话口好就会当保护台湾。警报响起，车路情况。今年台北市万安演习第一摆实施车停人疏散，也就是列赛的车爱马上靠边停车人员配合引导路车避难。市长原特亲身去市府路空桥40个区道路防空避难演练。双手夹耳仔目睭，用规个避难姿势降低伤害。副市长黄珊珊参加李伦防空疏散避难到底演练，民众也讲，亲像真的共款。这次真的是很逼真，让我们有上了一课。百姓都比较安心啊，因为以前也不觉得说会有什么战争之类的啊。爆炸声响起，大火乌烟不出来，模拟飞弹攻击虎林变电所。原体视察关键基础设施抢救演练了后，讲到这几年强机一直交代甲俄乌战争的爆发，拢显示爱护危机意识的重要性。演习是需要落实执行的，绝对不是就喊抗中保台就可以解决的。在这个事件之后，再彻底的再检讨一遍，我们要让整个真正的台湾可以达到防空避难的实际能力。
万汉演习第1到28，北中南东分区轮流举行。中央规定，直辖市只需要1个里执行，车停进疏散。特市特地动员10个行政区456个里全部演练，让民众经过劝导，有缘不愿意配合，依法刑罚3万以上15万以下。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甲民众上开有牵连，就是用电的问题咯。今仔日国内尖峰用电，搁再破4000万瓦，来到4067万瓦，又搁破纪录，甚至出现是供电正红的黄灯。另外，最近网络伫咧风声讲，政府有伫咧稽查，讲这店家冷气是袂当伤过冷，是要来暗砍欠电的事实。经济部就背回讲，第20年前就要求20类服务业，这冷气拢爱26度以上，违规者若准无改善，相关会当罚到10万块。人比较密集，加热的地方会比较闷热一点。25下晡2点外，外口日头是真炎，不少民众会去便利商店内底找冷气，不过依法店头的冷气袂当开伤冷，室内平均的温度袂当伫26度以下，引起部分民众的不满。因为最近各地拢出现极端的高温，政策应该爱看情形来做调整。可以看外面室温多少，我们再做调整。太热就可能服务业都不好做。25尖峰时段的用电，各一届超过4000万千瓦，有甲4067万千瓦，创下历史上第2悬的纪录。即马已经热天，政府开始做无定期的稽查，店头的冷气敢是开伤强？政府开始无定期稽查店头的冷气敢是开了伤强？其实大部分的业者拢有守法。包括甲大门改装做是防毒式，较袂有冷气走出去，或者是规片的玻璃窗安有扎一头功能的卡垫，甚至有的餐厅室内的装潢放侪盆栽来达到降温的效果。今天就有客人反映说我觉得就是位置很热，这样法律有规定，所以我们也不能就是太过降温，只能就是把可能风量提高一点这样子。不过最近网络风声讲，政府稽查店头冷气开伤冷，想要来暗砍欠电的事实。经济部能源局背回讲，伫102年3月份，能源管理法增订室内冷气温度限制规定，百货公司、大卖场、便利商店等11类服务业，室内冷气平均的温度袂当伫26度以下。103年8月，搁再扩大纳管的对象到餐厅、卖衫店等，拢总20类服务业。长久以来一直有在进行的，不定期的到各个营业场所去做查核。能源局表示，无定期稽查会考虑天气的状况，若是户外温度伫26度以下，或者是落雨天的时阵，户外湿度有甲85%，都袂做稽查。违规的业者拢会先劝导，限期做改善。1个月了后做复查，若要是违规，相当会罚10万块的罚款。记者综合报道。全观众朋友来关心咱国内疫情消息。国内伫今仔日出现2例 BA.5的本土病例，指挥中心表示，其中1个是去到机场接机的时阵感染到的，另外1个是伫社区验到，是一名50多岁准抢员工，伊做过3档疫苗，算是重复感染的个案。家庭加工课场所的接触者有12个人是阳性，初步研判真有可能是家庭加职业场所的群组感染。国内阁传出奥密克戎亚型变异株 BA.5本土个案有2例，一个是南部准抢人员，5月18捌接触确诊个案了后采检确诊，伫7月13阁出现家属后调者症状快筛阳性 PCR 也是阳性，检定数是 BA.5，是重复感染确诊。家庭接触者3人当中有2人阳性，因为个案伫准抢工作，所以集场考虑118人，其中1人伫国外，1人检验当中，结果是106人阴性，10人阳性。指挥中心初步研判，这是一件寄宿家庭甲职场群组感染。以上所有的确诊个案均为无症状或是症状轻微，目前都在隔离照护当中。假设有这个 BA.4、BA.5 的这个感染的话，那我想没有感染过的当然是被感染机会比较大了，因为我们知道说，虽然它有这个所谓重复感染问题，不过那个占的比例是比较小的。另外一个 BA.5本土个案是60多岁男性，7月初5到机场接送2个为德国入境的亲人，等于厝检疫，其中1个亲人伫机场采检阳性确诊，这时阵这个案PCR检验阴性，0+7自主防疫，后来确诊亲人基因定数是 BA.5，扩大采检了后才检出阳性，基因定数拢是 BA.5。那目前3位个案都已经隔离期满，而且都没有什么相关的症状。那有接触者的部分，10位检验已经是阴性，另外有2位虽然检验是阳性，不过 CT 值都
很高，都是超过35，而且也都是在5月跟6月有通报过的确诊的个案哦。国内市国各增加16921例本土个案，是4月31日上加，中重症81例，死亡个案53例，其中上少年死亡个案是一个3岁囡仔仔，无慢性病史，无注疫苗，7月之一，小诊管快筛确诊，期间继续烧加41.1度，赶紧送病院了后，发现意识改变、疑似脑炎。23恶化抢救不治，违法病到过身只有3天。记者综合报道。讲到林志坚的论文风波继续伫咧冤，台北市议员王宏丕就向台大检举，讲伊正红涉嫌抄别人论文，希望伊会当亲身来说明。另外，台大组成的审定委员会，不过这调集人是台大社科院院长苏宏达，也因为爆发出批信，讲这论文案是挑文，去互立营质疑讲未成注生就先改注死，要求苏宏达就要回避审查。林志坚论文案持续地讨论，那样一直讲有抄。虽然林志坚二时开记者会提出单明通电子配件，不过台北市议员王宏丕质疑无公开电子档有问题，所以向台大检举于正煌抄袭，希望伊本人会当出来亲身说明。让于正煌必须去台大为他的论文、他的名誉去做捍卫、去做说明。林志坚摕单面通寄予助理配件，因为看无完全，好亲像是寄予市长办公室副主任杨玲仪的信心，即马也互人质疑是公私无分。另外，台大组成审定委员会，爱伫2个月内调查完成。不过，调集人台大社科院院长苏宏达，却已经发批讲做论文案是听闻。林志坚团队认为苏宏达未审先判，要求伊爱回避。台大苏院长这样的说法，非常的遗憾也难以接受了因为他这个完全是未审先判要尊重，也要对学校有信心。我不希望说看到以前插管的事情，甚至介入学校，很不好。国民党对手张善政是声明，政治人物诚信真重要。对民进党质疑苏宏达，台大表示无回应。记者综合报道。民众党桃园市长参选人赖香伶今仔日伫监察院门口召开记者会，伊认为德科管理局无积极处理林志坚的论文，敢有侵害到德科的权益，希望监察院会当介入调查。民众党桃园市长参选人赖香伶今仔日伫监察院门口召开记者会，认为德科管理局到今也未针对民进党桃园市长参选人林志坚的论文侵权提出法律行动，是公务人员无负责任、伤过消极，希望监察院介入调查。在期间，包括签约、保密条款、验收过程等等，是否都涉及到图利他人，而致本国家的公帑以及资源被滥用，甚至著作权被侵占的问题所以我想我今天到监察院会递检举函。赖香伶认为，伫中华大学教授何立行的声明内底，会使看到林志坚使用政府研究案的资料，敢若合情合理，并无合法。贺教授埋了一个伏笔，他说这样子做法呢，大家认为是合情合理。他不敢讲说合法，为什么？因为他已经违反了他的招标约定的8条第5项，这个是有损害赔偿的问题。合约内底有写，若无经过德科管理局的同意，中华大学是袂当将资料予其他的人知影。赖香伶希望政府机关爱站出来维护国家利益。监察院表示，已经收到订正批，刷落来会照定书承办。记者林书豪、曾派文台北报道。咱继续来看这新北市长的选战，有媒体的民调显示，讲国民党的侯友宜目前支持度有57%，民进党的林佳龙有21%。双方针对着这个民调，拢表示用平常心看待。另外，台北市长选举现任副市长黄珊珊今日去视察市区的稻仔田，国民党的蒋万安公布选战人数，也那民进党的陈时中伫今日举行见面会。台北市长选举，民进党陈时中除了媒体加网络空战，嘛要组织动员6战，要举行26场见面会。头一场伫讲那营票仓大安区，不管是蓝是绿是白，
都是我们服务的对象。市民有需要，我们就尽量去好好做。以无党籍参选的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到上演水田挂吊收成，不过进前国民党蒋万安马来加体验挂吊，黄珊珊受访问的时阵话中有话。这个是我们3月24号我跟里长还有戴喜新园我们一起种的，是我们今天是来收成，不是来割稻尾。国民党的蒋万安25公布竞选总部人事，由3个立委担任副主委甲总干事，2个放弃连任的资深议员王浩甲陈英德担任执行总干事。大家也都认为这样的人事名单是最能够贴近符合台北市民的需求，也是最有经验、最有战力的。新北市长选战，民进党林佳龙甲镜头一手，进入行政院长官邸参加苏贞昌邀请的新北议员参选人辩论会，寻求支持。大家从各方面交换意见，希望让新北更进步。联合报民调显示，国民党侯友宜支持度5%7%，大幅度领先林佳龙的2%1%。侯友宜并无真积极回应。民调都是一时的，最重要，我们还是要认真努力、脚踏实地的好好做事情。林佳龙这边也对这个民调表示平常心看待，希望慢慢愈来愈晚。记者综合报道。台经院要公布这经济预测，讲今年实际 GDP 预测是3.81%，降0.29%，认为后半年这出口会慢落来。不过，犹原有国内消费在咧强调的，认为国内经济表现犹原是袂讲上过歹。上半年好的是出口跟投资，那下半年的话，民间消费会变成另外一股支柱，所以我们的下修的幅度倒没有其他的机构来的这么大。学者的分析是认为，讲下半年经济成长动能由出口转做是国内需求的消费。根据着经济部统计处的表示，6月餐饮业的营业额有来到619亿，比去年同时间成长6%以上。另外，国内批发做线卖6月营收年增率要起到1%至2%，即后半年国内的需求经济会继续来成长。劳动部公布上届新的减班休群统计，顶期超过2万人了后，这期搁再增加900多人，目前总共有21690人呢，等咧放这无薪假，而且这届增加的人数大部分集中伫咧制造业。人力银行业就指出讲，含这疫情抑个国际通货膨胀欠关不了，拢受牵连。因若讲到这加薪水部分，大概是上届爱咯，就亲像是台塑集团伫今仔日咧召开着年度调薪水会议，就被决议讲全部拢调整4.5%。我就照你们的意思，这个4.5%实质调薪。台塑集团召开年度调薪水的会议，总裁王文恩决定讲要加薪水4.5%。等于是38年来调幅的这个金额最高。他认为，通膨跟物价指数会影响到员工的收入，所以总裁也很阿萨利，他认为说，你们工会提出的，我会让你满意。当然是呈现比较保守，可是我们在去年在下半年度这样子有一个不错、一个相当好的业绩的，包括那个循环经济的部分、AI 自动化这部分替整个企业省了很多钱，也将近了400多亿这样子。台塑加薪水4.5%，加的幅度是创下38年来的新高，以薪水55467块来算，平均每一个月加薪水2496块，每一年增加要3万块。不过有企业加薪水，嘛有人袂领休无薪假的情形。劳动部公布上新一期减班休群的统计，无论是实施的公司甲人数，拢比顶一期还佫较侪。以各行业实施的人数来看，虽然也是以资源服务甲大小餐饮业占上侪，不过这期新增加的人数有超过一半拢集中伫制造业。不只是因为疫情关系有冲击到这个终端的消费能力，那当然也可能是因为这个缺料，还有甚至因为这个通膨的一个这个关系，使得生产者物价指数这边可能在全球都有走高情况下，所谓科技业跟制造业这边厂商生产成本一个增加，还有订单的一个减少，可能都会让他们有开始实施无薪假的一个念头。另外，人力银行的业者嘛表示，企业实施无薪假的情形，未来会等好也是恶化，拢爱观察到第4季。记者综合报道。所有来陪观众朋友徛台湾看全世界。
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有风声讲，8月要访问台湾。中国讲若准备来，就恐惊会有这个军事行动。华有作家表示，美军考虑调动航空母舰或者是战机支援。北京也烦恼讲，这恐惊引起台海重大危机。不过，真侪机关拢支持伊来访问台湾，甚至是无应该向中国来落冷。前美国国务卿蓬佩奥伫咧推特顶头也表示，愿意陪这佩洛西做回来访问台湾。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也未正式8月要访问台湾，中国已经先表示这次军事行动。华盛顿邮报报道，拜登政府即马将烦恼佩洛西安尼做可能引起台海重大危机。专栏作家罗金国表示，美国考虑调动航艦或者是战机支援，不过安尼做可能互中国看作是倡导，不过然后访台佫惊互中国认为是威胁有效。Weak message for U.S. foreign policy. I urge Speaker Pelosi not to back down. In fact, I think the right approach right now would be to take a bigger congressional delegation and reach out to congressional Republicans and bring them along on the trip. 北京虽然无明讲，不过和亲像释放无希望这时阵访台消息。美国真侪众议员拢伫推特向佩洛西发声，应该展现力量，唔通向中国霸凌点头。今年3月才访台前国务卿蓬佩奥伫推文就听佩洛西，佮愿意陪到底来台湾。有关媒体报道说，美国的前国务卿 Mike Pompeo 可能会在今年再度访问台湾。外交部门目前没有接获相关的讯息，也没有评论。共和党籍众议员蒂芬尼·佩里联名致函呼吁佩洛西支持中嘅美国过时一中政策决议案，力挺台湾。不过，美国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阁表示，一中政策无改变，会继续保持战略保护。The direct answer to your question is no. As the president himself has said, our policy has not changed, and we maintain a policy of strategic. 中国军事动作正济，伫印太地区访问的美国参谋首长联席会议主席米利表示，过去5年中国军方已经明显更较有侵略性，也更较危险。美国努力加强甲太平洋国家的关系，制衡中国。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加州的优胜美地国家公园西南区日日出现野火，这火场面积炭了真紧，变作是加州今年上严重野火，而且规个美国拢是伫咧高温的内面。另外讲到欧洲咧，这烧影已经害死1700多人，包含伫户外做事去防大事的民众。工会组织就呼吁欧盟就要赶紧立法，限制户外做事相关的气温度是要到几度。在火节抗旱甲高温气候造成之下，拖个真紧。美国加州优胜美地国家公园西南区日日传出野火，迄个时阵火场差不多600英亩，24小时内拖个真紧，至少已经烧将近12000英亩，加做加州今年规模上大野火。有名观光景点林肯纪念堂头前，卖冰凉饮料、打饭生意真好，喷水池有真侪人来冲凉。自顶礼拜开始，就拢侵袭美国大部分地区，差不多1亿人口拢是伫高温的境遇。西南部冲破38度，部分地区佫出现43.3度的超高温。美国国家气象局表示，每当这9月会出现超过38度的高温，华府会社已经进入高温紧急状态，呼吁民众爱加补充水分，减少曝日的时间。同款活动伫澳洲、西班牙甲葡萄牙已经夺走1700条性命，包含3名伫高温40度的户外或者是仓库工作。热死的西班牙劳工，澳洲工会联合会副秘书长史塔尔表示，劳工逐工拢伫气候危机的前线，因需要保护措施来应对极端气温，要求欧盟针对工作场所限定制定相关温度的立法。公司新闻王亚峰报道。受到罗西亚帕乌克兰战争影响，或者米粉啊、油啊，即款原物料拢一直咧起价。伫菲律宾就一间做胖的老店，先把这胖呢做好较细粒，暂时莫甲人客起价。也来讲到伫咧奥地利有一间100年的胖店，因是目前是欠工人，就要缩小因经营的规模啊。胖店的师傅透早就无用搅米粉、烂米粉，刷来则项一粒一粒大粒搁好食的咸胖。不过，这种的生活却因为全球的米粉也甲米油的这原物料一直起价，强要指责袂掉。Price increase ng raw materials.
from 35 grams yung pandesal namin. 咸胖，佮叫做散车人的面包，是菲律宾人主要国民早顿，一个卖差不多台票1.3，真侪人拢真介意。疫情转好了后，人客拢转来。本来胖店是期待生意会较好，不过却拄到全球通货膨胀这个更较大的难题。菲律宾为去年底到即马，胖一定爱有的材料，像讲米粉、盐、糖，起至少3成。胖店甲胖做较细了，通维持袂价，啊，不过也是对袂着原物料起价速度。这互人口真侪家庭被迫扩大的效应。奥地利维也纳历史上久的胖店叫做亚瑟格林，原来面临开店以来上严重的挑战。奥地利目前通货膨胀率起到50年来新高，敢若年油伫半年来就起2倍。头家讲，较早2年才起一届，今年才过一半，就已经调悬2届。互伊更较烦恼的，毋能安尼，因为人口高龄化、欠工的问题，互生意强要做袂落去。Aufgrund Mitarbeitermangels eine Filiale gesperrt haben。奥地利经济分析师指出，欠工问题伫未来3-4年也会持续出现。面对全球失控的通货膨胀，中小规模的店头企业影响上大，无法度吸收加出来成本。这个小本生意因为疫情影响真大。即马真正叫做无米兼轮过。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礼拜5日前，林志颖驶着跑车伫咧桃园的中正北路，撞到分隔堵了后，规台车摔倒火，伊含后生去互救出来，目前正在病院治疗。林志颖的家属今日召开记者会，讲林志颖目前意识清楚，会当简单对话，但是针对意外前因效果，也是无法度想清楚。日前，林志颖经纪人陪林志颖的小弟林志鑫伫车祸意外了后，第2摆对外开记者会，带来林志颖已经清楚、情形稳定的好消息。林志鑫表示，这几天林志颖太太陈淑琪拢伫咧病院陪伴照顾，亲人也想要问意外迄时阵的状况，啊，不过目前林志颖也无法度讲出完整的经过。关于意外发生的经过，二嫂和我有尝试与志颖对话。想了解事情发生的经过，但志颖目前的身体状况仍无法将发生的经过拼凑起来。我想要等到志颖身体状况更好些，才能与相关单位进行说明了。也请社会大众不要再继续讨论或揣测事发的经过。林志颖伫车祸当中真侪所在受伤，甲骨头进去。经纪人表示，医疗团队已经予伊上适当的照护，目前病情稳定，也因简单对话意识真清楚。医疗团队说起会进行手术，啊，不过因为因素未对外透露病情。他有逐渐好转，他目前的意识是清楚的，也能够进行简单的对话。接下来在长庚医疗团队的专业评估下，将会进行手术。他很抱歉，这是手术的内容，因为碍于私人的因素，没有办法跟大家公开。后续志颖呢，也会需要一些时间进行休养跟复原。对大家关心车祸发生的经过，林志颖亲人强调，真相只有当事人想清楚，等到林志颖状况等好，会向相关单位说明。林志颖的亲人讨论，无希望浪费社会资源，未来袂阁开记者会。这几天也陆续联系，第一时间叫出林志颖病件的民众，希望因亲身表达谢意。记者综合报道。人讲相骂无好喙，相拍是无好手。立法委员林昌佐进前有公开细汉时去互老爸拍情形，甚至即马有民众来甲拜托协助处理家庭暴力案件时阵，伊心肝头有怨会惊，想起细汉时阵的家庭暴力。就专家表示讲，若准是亲人关系，将有可能互受害者的创伤更较严重。若准备来行出黑影，毋但爱勇气，也爱亲戚朋友甲伊斗支持。你甲恁爸切磋就行诶，但是我回去以后就很害怕。虽然经过30年，啊，不过讲到受家暴过程，伊原心惊惊，甚至连做立委期间协助选民处理家暴案件的时阵，也惊甲皮皮喘。像这个伤口，是那个时候他要打我妈，我把我爸抓着，那我爸他就把酒瓶跟酒杯把它打破，变成凶器，然后一直砍我，然后砍到我就这个皮绽肉开嘛。然后隔天上午的时候，我还要模拟考。
经济卫福部这几年统计离小家庭暴力类型数据，身体不同对待2019甲2021年期伫增加，2021年已经超过5200人过来进行不同对待，虽然人数较少，但数字有成长的现象。另外，性不同对待部分2020年虽然不降低，但2021年有增加，女性受害人数也是较侪。专家分析，因为亲人亲属关系、家庭暴力对内心创伤是更较严重，而且真歹平复，甚至反映到生理变化。修心灵治疗也需要时间。如果你可以告诉自己这个并不是我的错，然后也有一些协助我们可以去寻求。在这个过程里，如果你的这个支持的关系越好越多，那其实很多时候就可以让你在面对同样类型的压力的时候，你可以有更好的选择。除了受虐待时阵，亲人厝边相关民众是不是应及时协助通报，降低可能的身心伤害后续治疗，更较需要身躯边亲友的协助，和受害者应走出阴霾。记者综合报道。苗栗造桥昆湖事业废弃物坑大场2发生闹火冲突，苗栗县警方今日宣布抓到当天拍人的11个人，而且对红英保全公司违法请临时保全人员，给人罚50万。反昆湖自救会证围攻，这警方是会当抓到人是一件好代志，不过伫咧现场应该爱随甲这寡乌衫人挡落来才是。遭迄个暴力分子全部扣起来朝会警局，苗栗县昆湖事业废弃物掩埋场之一透早3点爆发闹火冲突，造成真侪人甲执勤员警受伤。苗栗县警方自告证实，确受乌帮核心干部涉入，号召上百人暴力恐吓等行为已经具体告限，依照组织犯罪、恐吓甲妨害自由等罪嫌依上法办。黑帮核心干部涉及本案，为是号召数百名外围分子。本局目前缉捕所有分子等11人。警方伫昆湖公司外口打一边仔，老少数经历自首。反昆湖事业废弃物掩埋场自救会听到消息，落见警方严正执法，暗过感叹收机上过万。迄时阵被讲甲头壳闹火，足球方面代表郭玉志讲，面的乌青也袂好，议员心惊惊，也表示早就提供警方乌以前的线报，暗过拢无被重视。我还特别跟他说。那已经有2、3部游览车从后面山上去了。如果说他有做的话，很容易就抓得住那些动手打人的人了。就是要打到那么严重，然后再宣示说警察会严惩犯罪，我觉得会有不太好的观感。所以说，我觉得应该是在犯罪一开始的时候就尽快制止。警方也查到，请乌以前的红兴保全公司违法请数十名临时保全人员，涉嫌违反保全业法第10条规定，团负责人9万税平，依法罚50万。苗栗地检署表示，17日冲突迄一天，警方抓到的2名昆湖保全人员现行犯，涉嫌妨害公务、强制等罪嫌，分别10万块甲5万块交保。警方继续对施暴嫌疑人发股票追缉。记者综合报道。开12亿翻新的新德市立棒球场正式启用了后，却让人发现有真侪问题。就连续2天的比赛造成3名球员受伤，也有这个球场部分公用设施出现问题。新德市政府除了停止比赛以外，也伫今仔日召开记者会室内，讲会赶紧来解释。新德棒球场离离中心举办职业棒球比赛，原本小连续3天有比赛，因为手队出问题。前2天有3个球员受伤，24个比赛紧急喊停，佮改质疑开12亿经费重返的球场是安怎会安呢？25号市府出面对外说明，新竹市政府团队责无旁贷，必须负起责任，发现缺失就来改正。新竹市立棒球场在108年和施工厂商完成签约，109年。和龙来球场公司签约，因为赶工造成球场养护工程细节的不足，对此是否要再次向球迷朋友、向球员们致歉？针对球场的缺点，球工刷落来改善工课，会找营造公司、球团做伙讨论，一定会对球迷、参球员负责任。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草皮跟沙的之间的养护不足的原因造成的。这个改善的方式呢，也唯有时间能做最好的改善，所以我们后续会在这3到6个内会做定期的草皮养护。新竹市议会今天就会有几位议员同仁
跟我共同提案，成立跨党派的棒球场设施改善监督小组，未来会加强督促棒球场的安全设施改善，共同保障球员与球迷的权益。再度电翻启用，就造成球员受伤，公共设施有真侪缺点，唔拿球员无法度放心比赛，毛球迷质疑。新北市议会提案成立棒球场设施改善监督小组，表示会要求市府针对缺失尽快改善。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台湾国际劳工协会甲劳工团体今仔日陪31名菲律宾移工去到高雄市政府头前抗议。外籍移工表示，因申诉劳资争议当着不公平处理方式，因也质疑这劳工局甲男子加工出口区咧对这劳资争议处理分工是分了不清楚。这31个外籍移工拢是南仔溪加工区男子电子的员工，因4月要向劳工局申诉雇主欠加班费，互因的薪水单无英文，阁有赡续费、税款等等的问题。不过劳工局甲案件转予无翻译人员的加工区管理处，规个过程因感觉真无公平。Please don't treat our case like a ball that you pass on to each other. We need help and not unfair judgment. 明明知道这样的回复没有充分调查，甚至不懂相关法律的规定，我们要问劳工局，就点唔出声吗？台湾国际劳工协会指出，根据雇主聘雇外国人的管理办法规定，和外国人的工资爱用双语的薪水单，因嘛质疑劳工局甲加工区管理处是安怎分工？在法律上开始是有一个分工，即卖因遮表达来讲，这个分工可能无介明确，还是讲无介好势的所在。我想这会后吼，我会向相关的部会来做反映。第一个，它可以透过救济的方式，就是行政机关里面做调解的部分。那另外一个最新的法令规定里面，在劳动处理法里面也规定，他也可以到法院里提出所谓的调解。劳工局表示，因为这个案件劳务提供所在属于加工区管辖，落尾加工区调查认为，男子电子干那加班超过46点钟有违法，其他项目拢无违法。若是合约问题，移工会当搁申请调解。记者邓亚文、赖伟做高雄报道。今年度的美国小马天平亚马级世界少棒锦标赛，月底要伫咧美国的德州举行咯。由高雄的中正国小组成的高雄代表队，摕着国家代表权去到美国进前的市长陈其迈也亲身授旗，摇送手套给因。另外，台高雄鹰的詹子佑也去到现场，甲一寡囡仔加油鼓励。这球员当地做投球的训练。高雄市中正国小组的高雄市代表队，日前就要出发参加伫美国德州举办的小马联盟亚马级世界少棒赛。下晡高雄市长陈其迈去球场授旗，送因拍球用的手套，搁发予因20万的加菜金。我相信这个第3度的参赛，绝对一定可以把冠军的奖杯这个搬回高雄。很高兴为那个高雄市出去了，很兴奋，很期待。会紧张，但是我们会尽力去打。比赛会伫7月29至8月初1进行，球员拢赶紧练习。也拿台高雄鹰今年选秀的头名，詹子佑嘛去现场，甲这个选手鼓励，也佫有分享伊的经验。国外的球风，国外的球队都跟我们台湾的不一样，但是我们不要因为别人的不一样，然后改变我们自己，就是要照平常我们教练教导我们，教练告诉我们要怎么做，去做好。詹子佑建议代表队的球员，照教练教的做，就会当有好的表现。中正国小进前还佫因为欠100万比赛经费，是头壳摸咧烧。交在尾手是由台高雄鹰倒出这100万，或者选手会当安心出国比赛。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观光的好处，就是刺激消费，但是上界不过的就是生态受到吞踏。顶礼拜5日，有民众去到垦丁，看到囡仔掠这个假生鸭溪是掠甲规箱，落尾伊是挡袂牢，写一张字条啊，互家长，可劝因爱甲这动物放回去大自然。有专家表示，讲这掠假生鸭溪唔若影响到生态，甚至有可能爱食3000块的罚单。
这个囡仔手认毛的是几啊只囝生仔，有民众伫咧屏东垦丁的餐厅看到这个情形，所以写字条啊考劝这个家长，爱把这个囝生仔放转去原来的所在。其他游客嘛认为讲，这个家长的行为实在是歹带头。把它放回去比较好吧，要不然这样真的不太好。把它带回家也会不一定会让寄居蟹会继续存活。疫情等好了后，垦丁休困一个时阵，却未钓到100万外人。和观光旅游的生意，即马阁加压起来。不过，侪侪人丁嘛造成像这种捡假生仔的乱象。专家表示，假生仔伫海沙堡甲森林内底是扮演真重要的角色。若乌被捡倒转去，恐惊会影响生态。它会把大型的有机质，可能是动物粪便或者是动物尸体，把它分解成小碎块。那变成小碎块之后，又可以再被其他的小型动物所使用。所以简单来说，陆寄居蟹就是沙滩上很有用的一种清道夫。它的幼体就是浮游动物里面的一环。这只有卵蛋的假生仔，当地换一个新的壳。垦管处表示，假生仔目前无法度人工来繁殖，所以若是看到有民众手提假生仔，大部分拢是伫野外捡的，这已经涉及违法。如果在国家公园区内的话，可以依国家公园法来裁罚。即使在国家公园区域外，也有违反野生动物保育法的一个嫌疑。不过，因为国家公园法是以一届行为罚3000块，不是以捡的数量，专家就烦恼讲，安尼罚伤轻，煞会变无效期。呼吁民众都要重视生态保育，互假生仔留伫原本的所在。记者综合报道。台东县已经申请到一气球自由飞空域，为着要互空域活动更加多元，县政府和航空业者合作，要推出高空跳伞表演活动，已经向民航局提出申请啊，进入实际操作审查阶段。结果伫卑南市政文化公园的天顶起跳，由这罗西亚、乌克兰和台湾的教练来起跳，拢完成表演啊。3个高空跳伞的教练为13000英尺，差不多3000外公尺的高度，为飞轮机跳出来，按算降落伫卑南市政文化公园。拄好伫公园内底散步的民众，拢伫欣赏这个真罕你看的画面。头一个降落的是罗西亚籍的教练，伊精准降落伫目标区内底。也那第二个到位的，伊的降落伞甲乌克兰的国旗是同款色水，有蓝色甲黄色。伊是乌克兰的教练，嘛同款准降落伫目标区内底。降落了后，罗西亚籍的教练甲乌克兰的教练互相搭手，庆祝起跳成功。2号伫台东高空跳伞的活动，是县府甲民间的业者合作，要来推展东部空域高空跳伞的表演，向民航局申请起跳验证的审核。其中还有一项，是在咱国教练的双人跳伞，起跳嘛有成功，成做国内双人高空跳伞的头一个。那若是选定 OK， 我们就期待能够在8月的时候呢，能够有一个高空跳伞的表演，做一个让大家也安心啊。这第一次的这个民间的这个跳伞表演呢，是合乎国际的这个标准，然后跟规范在走的。台东县政府强调讲，8月份敢会当有高空跳伞的表演，也搁爱由民航局审定了后，才会当来实施。也那花东唱歌的空域，已经有热气球、甲飞行伞，也搁有空中导览的活动。若是有顺利通过审核，未来东部空域的活动会搁较多元。记者综合报道。国立台湾博物馆最近举办2前过后，台湾现代建筑师制度演变的特点，小解建筑师制度嘛，要互民众更加了解到台湾的建筑师。影片是台湾早前高等考试，嘛包括建筑相关考试。台博馆最近举办2前后台湾现代建筑师制度的演变展览，小解殖民时代到国民政府沿用南京制度，搁到美援时期输入现代体制建筑这个行业的历史演变。美援的时阵，美国人用这种贷款给你吼，伊其实爱看你会摕出来设计图吼，伊爱审查。审查的话吼，爱照伊的规矩，就是因迄施工图的即个画法，甲咱较早惯势的日本时代迄种方法完全无共款。亲像刀枪切面的方式，就沿用到现代。台博馆表示，这个展览小解建筑技术到建筑师制度化等过程，民众嘛通透过内底几个重要建筑的资料、文件、人物无共时代建筑背后的时空背景，亲像大家熟悉故宫博物院。1960年代的台湾是甲中国大陆是咧一个对抗的即个状态。伊对方迄边咧文化大革命，咱这边咧做啥？中华文化复兴的运动，所以
到尾会起出这种中国式的一个博物馆的建筑。台北馆表示，民众通对馆内建筑模型、历史年表等物件，回顾台湾早期建筑发展，嘛呈现出不同世代建筑人安怎伫困境当中来改造实际环境。记者陈嘉文、徐凯台北采访报道。台南西拉雅国家风景区管理处办一个食冰活动，互民众挑战一份1公斤半的大碗公酸仔冰，上紧食完的人伫前3名得奖金。另外8月底进前去到指定的店家买酸仔冰，佫会当抽奖，希望用行销的方式来推广玉井酸仔，吸引游客来食佚佗。大家坐一排咧食酸仔冰，有的人一喙一喙豆豆啊食，有的人是撒咧就踏入喙。这是台南西拉雅国家风景区举办的食冰比赛。那么最终我们的重量是1554公斤，所以我们成功打破原有纪录。为着要庆祝玉井冰店业者伫4当前做出一份1554公斤的酸仔冰，打破世界纪录。今年特别举办比赛，一碗1公斤554公克的酸仔冰，10分钟内上紧食完的前3名就会当摕到奖金。这个玉井吃冰节哈，那我们今天也有办理一个大胃王的这吃冰比赛，那我们希望是在这个炎炎夏日，能够大家能够来到这个玉井这边来品尝我们的芒果冰。虽然今年芒果很少哦，但是质量一定是非常棒的哦。西拉雅风管处处长齐金玲表示，今年的酸仔咧开花时阵煞拄当大雨，产量比旧年减真济，所以真济民众听到食酸仔冰的活动，拢想钱要参加。咱即摆热天、秋天中间，因为虽然秋天，但是南部无咱足烧热的吼，所以这个烧热的天气来食冰是上介赞、上介好的吼。15个参赛者、拍拼者，落尾是互3个小招参加的查甫大学生，甲前3名总毛走。头一名敢若开2分9秒，就甲1碗冰混了，摕走3000块的奖金。主办单位也希望除了推广玉井酸仔，嘛会当让游客来上边景点观光行打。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庆祝这社区的活动中心完工，嘉义绿草甲这个西井社区的时代做伙伫个绿草文化学堂，亲手创作展览，甲一块一块灰仔砖搭伫画好的草道顶面，来践踏社区的新活动中心。提前啊，加灰仔砖，时代一块一块用膏啊，甲灰仔砖连起来。嘉义县绿草乡绿草社区甲西井社区的时代，做伙用灰仔砖创作在地艺术作品。哪做哪学，当然是无接触的时阵，会感觉是非常的困难。但是在咱的这个老师的这个教导的指导之下，咱会感觉哪学哪做会哪简单，会哪有成就感。咱希望用这样的物件，透过这个文化艺术的这个活动，把这个物件显现出来，啊，互更较侪人来到绿草的时阵，会当看到因地方的特色。时代甲绿草乡在地特色画出来。佮配合灰仔砖的展览创作，老师表示，伫展览的过程当中，色水的配合，佮有安怎来加灰仔砖，拢是美角。大部分拢是展览的部分较困难，画图、笔画咧问题展览的时阵，咱咧做迄就有专门无共款的技术，啊，所以对因来讲有淡薄仔困难安尼。啊，阮会在边仔甲因指导。嘉义县文化基金会表示，伫绿草文化学堂附近。绿草甲西井2个社区做伙使用的活动中心就要起好啊！透过这个艺术下乡的活动，毋但时代会当学着新的工艺，嘛顺续增踏社区的公共空间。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伫屏东那边的仁和关怀协进会以在地市文化特色，特别设计出钓鱼班的大耍，用无共款色水的鱼仔甲摆仔训练这时代因的记忆力，希望减慢这失智症发生。这钓起来鱼，若甲你的摆有共识，安尼就算分数。屏东那边的仁和社区关怀协进会专工请人设计这趣味的倒仔耍，互在庄的时段哪耍哪学。像这班钓鱼班，就是结合在地市文化的特色，互长辈学钓鱼，减慢失智。叫邀请老师来甲阮教一寡迄个老人失智的桌游的方式的时候，迄个祈祷踮社区内底，会当讲迄个互因。增加因的常识，而且佫上加因的家因的智慧增加，
莫讲哦，逐工踮厝看电视，啊看到头壳变成啊头壳戆戆去安尼，系啊。社区参加的时段拢算甲真欢喜，讲到算钓唔到鱼，爱规组处罚拽骹车，嘛是真趣味，会当训练记忆力，活动筋骨。佮想起以早走溪边钓鱼的囡仔时，若要规工关伫厝内，倒不如来遮甲人运动兼体雄。脑部的刺激，还有那个很会忘记的那个老人痴呆症，有一点帮助，有那个每天的活力跑出来。人改好就好啦，无带存拢无聊啦。来参加这改好啊，跟那幼稚园啊来改好。先去抽牌，抽到了哪一种颜色的鱼，然后再经过一个关卡的训练以后，然后再去钓鱼。中间的过程就是让长者能够知道说，记住短期的记忆力，记住它的刚才的那一只鱼是什么颜色，来到前面有3次机会可以钓鱼。船长表示，目前已经有设计几套倒仔耍，反应拢袂歹。未来继续开发相关的课程，招愈侪社区共同来办理，或者时段哪耍哪学，健康快乐活百里。记者全报道。天气这变化，明仔载气象咱做回来看。吉人到新竹对27度到36度。苗栗到云林对27度到34度，嘉义到屏东对26度到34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6度到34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6度到33度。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咱明仔暗时1点再相会。